当年的谢霆锋和张柏芝两人共同走进婚姻的殿堂的时候，的确是受到了不少网友和观众们的祝福。对于大部分的人来讲，谢霆锋和张柏芝两人就是一对真正的金童玉女，两人能够走到一起是大众乐见其成的。可是两人在婚后不久就分道扬镳，最终以离婚收场。本来张柏芝和谢霆锋两人在离婚之后是属于老死不相往来的关系，两人各自安好，彼此也并没有影响到彼此的生活。可是近段时间，张柏芝和谢霆锋两人的关系却是同水火，而造成两人关系是同水火的导火索就是张柏芝的大儿子 Lucas。 根据有关人士爆料，谢霆锋现在想要花费3000万要回自己大儿子 Lucas 的抚养权。而当张柏芝得知谢霆锋这一想法之后，就曾在自己的微博上吐槽谢霆锋没有良心，在自己的社交网站上出言怒斥谢霆锋。不过后来谢霆锋也不甘示弱，也曾直接吐槽张柏芝说，张柏芝是娱乐圈中最脏的女人。而张柏芝在得知谢霆锋如此表态之后，也非常愤怒地以4字回应。张柏芝直接说，那王菲呢？而张柏芝的这4字回应的确是让谢霆锋哑口无言。